今儿这个干的话，我这个叫打上下一打，它一个啥子水下去呢？人生在世，活到老，学到老。今天我也是长见识了。厨房右边的地漏旁边滴水，而左边这个菜盆的排水管是预埋在楼板里面看不见的，应该是由左边连接到右边，再由右边往下传送到公共管道。老师傅也是博学多才，既然怀疑是菜盆排水管问题，索性把这个管子掐掉，把楼板打穿，在下面改一些明管。这个地方是有一根排水管，这个排水管是这样穿到阳台上去走的，然后你厨房那边上面是没得排水管，它是同层排水。本来橱柜下面是一个孔一根管子，现在变成2个孔2根管子了。本来是一个漏，现在变成2个漏。你今天没去看了？今天没看。前几天看的吗？前几天看的。他说在这个位置了。反正就这坨。这个地方原来有个地漏。地漏你们现在没用了是不是？没用嘛，应该就是他预设的是有个地漏排水管朝下，对。然后你们上面是地漏封了就没用，这个意思嘛？他顺着地漏排水管周边渗水嘛？对。就这种意思嘛？嗯。大部分表现都是这样子。他这天找的人来看的，他就把这儿整个管子。他怀疑你没插进去。不是不怀疑没插进去，他以为是这儿渗水漏这个排水管。漏他以为是，实际上他那个还是没解决到问题。有几天了差不多有20多天了。20多天，滴水速度都一样的吗？据现场我所了解的情况是这样的，这是一个5明的排水管，这个地方渗水。最初大叔以为自己家这个预埋在楼板里面这个排水管渗水，他就想到了一个办法，再把楼板打穿，这个地方重新装一根排水管放到楼下来，就这个排水管以前预埋的就不要了，然后连接到这个方向来，这个地漏做了一个3通对接上。当然他要把这个楼板打穿的话，这个地方肯定就有一个孔，但是它的漏水原因根本没找到，这个漏水一直没有停，新开的这个孔反而也漏水了，也就是说一个漏点变成了2个漏点，这就是盲目维修的结果。他看到底供水管有没有问题再说。你在背面啥是不是卫生间？卧室卧室的嘛，这不晓得。你那个水的种子在哪个位置啊？厕所好像是厕所。这个位置是插的明管下去，然后这个地方的排水管是隐槽式的，它就分2段设计。正常情况要么都是埋得起，要么都是在明路。当然你们家的房子结构就搞笑了，它中间埋得起隐藏的那个落雷结，现在你们把那节干了之后，就相当于把隐藏了改成明的，而且那3通管看到图纸都没要了，就掐掉了，直接在这儿拐一个弯，这儿就走出去了。你们那个排水管在阳台上，现在大家为什么萎缩一下？你看冷水、热水，不是你感觉这个冷水和热水本来就是串通了的。在没有分段测压的时候，我都不能判断是冷水热水，是因为我关了之后，那测试表在掉压，我才能说是冷水。所以说要有科学性，那不是说声音大感觉好，那不是这么回事情，晓得吗？那没测紧嘛，这没测紧嘛，我的天，墙角要。最后2张图片，你看懂了漏水原因吗？咱们评论区揭晓答案。评论加关注，维修不迷路。